哎，我们拿到了一款新的分体式的入耳的蓝牙耳机，叫做 Earfun Air Pro 4。它这个名字起的还是挺有意思的 ，Earfun Air Pro，就是又轻又 Pro。我们打开看看，它的包装物里有一个挺有意思的东西，它附带了一个清洁棒。这个是我第一次见蓝牙耳机送这种东西。和 AirPods 长得很像啊，连包装的风格都很像。Earfun 他们的名字，USB-C 的充电口，背后就是各种准入的标。打开看看，收纳的还不错，有3个指示灯，只是指示灯的位置可能不在正面，不是那么的明显。也有一个隔离的贴纸，那我猜它的金属触点充电点应该在2个贴纸隔离的地方。一打开，哎，果然是这样，这样就把耳机和充电盒接通了，还是比较好拿出来的。然后这个贴合度也可以，磁铁的力量也可以，这2个凸点应该就是它的充电和数据的传输的地方。然后耳机附送了好多不同型号的入耳的耳塞，还有一个 USB-A 到 USB-C 的传输线。和我带上外壳的 AirPods Pro 比一下，它应该是比不带壳的 AirPods Pro 大一点点，比带上壳的呢小一点点。整体的大小、手感、质感都不错，稍微的厚一点点，但是要比带上壳的 AirPods Pro 轻一点点。比较大的区别就是收纳的方式。AirPods Pro 的收纳就像视频中大家看到的这样，它是放下去以后，那个接触点在最底下，然后这个的接触点是暴露在比较好清洁的地方，这个各有利弊，一个是好清洁，一个是比较的不容易被污染。然后它的入耳式的耳塞就是单纯的靠耳塞橡胶的弹性封上去的，不像 AirPods 那样是磁铁吸上去的，但是它耳塞这一块的做工还是很不错的。刚才带着这个 Earfun Air Pro 跑了一圈，今天是休息日，就家属说我们拍带他跑步的画面吧，然后正好呢带着他跑步体验了一下，跑了大概有3.6公里的样子。我想来想去，我觉得就拿它和现在的 AirPods Pro 来做个比较。我这 AirPods Pro 带了个外壳啊，为什么这么干呢？因为这个现在是9000日元左右的样子，就是大概不到500人民币，而这个我得看一下，这个 AirPods Pro 呢，在日本是卖35980日元，在国内是卖1899人民币。那咱们就这么说，差3倍左右的价钱，3倍还多一些。虽然是一个价钱不对等的比较，但是不得不说啊，这个我带着它那天去天王寺溜达了一圈，然后去了咖啡厅，然后拿着它，拿 Pad 工作了工作，玩了会儿游戏，看了会儿视频，然后逛了逛街，之后就是刚才带着它跑了一个休息日的早晨的轻松跑，没有带它跑平常那种长距离的训练。
但是怎么说呢？我觉得它值得这个3倍的价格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价位下，这个东西没有太明显的缺点，就是挑不出这个价钱的毛病吧。从音质到操控到体验，包括这个入耳检测什么的，和我的 iPhone 还有Apple Watch 双连接都很 OK。有缺点吗？有缺点。我刚才跑步的时候发现了一个相对 AirPods 系列有明显的缺点，就是它的通透模式。就现在我们这耳机降噪耳机不都有降噪模式、通透模式和什么都不开的模式吗？对吧？基本都是这个路子。它的降噪模式和普通模式都没有问题，都挺好的。降噪模式效果尤为的不错还。但是呢，它的这个通透模式吧，有点像带了个助听器，就跟带了个听诊器似的那个感觉，就是它把外围的声音放大的有点大了，而且我还没找到在哪儿能不能调。不过这东西我觉得，软件更新、固件更新可以解决，可以给厂家提个建议。为什么会有这问题呢？就是今天大阪有点风，然后跑的时候这风特别大的时候，在耳朵边上呼啸而过的时候，它会把风的声音放大，放大以后就有点吵了已经。还有就是带着他自己说话的时候，会有那种带着，就跟带着助听器或者带着听诊器那种效应似的，还是比较明显的。这一点上，我觉得是它的缺点。但是综合来看，我觉得你说400多块钱的东西，对吧？做成这个样子，我觉得真的很不错了。我也从商家拿到了优惠的福利，在亚马逊用屏幕上的优惠码去购买，购买链接我放在视频的描述区和置顶的评论区。今天是不一样的一期，今天我们是休息日，在大阪城的咖啡厅吃个早饭和家属来，刚刚完成了一个轻松跑。正好呢，最近拿到一个耳机来做评测，就想跟大家聊聊听歌这事儿，简单聊2句吧。有小伙伴特逗，不知道他是真不知道还是诚心抬杠，他跟人家说这个你们看运动员跑步都不听歌，跑步不能听歌。然后人家就说的，我说那是比赛的时候不听歌，那运动员平常训练的时候也听歌，或者说你看个人习惯吧。我觉得大部分人可能会听点什么，因为马拉松训练太长太枯燥了。我是个什么观点呢？我可以这么跟大家说啊，以前我拿比赛特当回事儿的时候，比方说我首马跑北马的时候，我就这样干。怎么干呢？就是我比赛前的2周。不到2周吧，10来天的时候就开始不听歌了，强迫自己不听歌，让自己习惯不听歌。因为那时候比赛不想听歌，一是那个时候不像现在没有这么多好的耳机，那个时候就是带一有线耳机。你说比赛中，那时候手机就放裤子兜里，那种普通短裤的、普通的那种运动裤的侧兜里，然后伸出根线来。然后比赛的时候，马拉松的时候肯定不能听歌啊，对不对？那影响太大了。然后，但是那时候确实是跑得太菜了，就跑步特煎熬，5公里都特煎熬，导致说你说不听歌就坚持不下来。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，那不行，那你到比赛怎么办呢？就比赛前不听歌。这个习惯持续了好多年，一直持续到差不多2018年的时候，2019年吧，我才没有这个习惯了，就是只有比赛不听，就算比赛前的轻松跑，我也听歌。我个人是支持跑步的时候听点东西的，尤其是现在我们这些耳机就是有通透模式了，就更安全一些。像以前，最早就是苹果手机送的那个，不是入耳式的那种耳机，那个也还行，因为不是入耳式的。后来刚有入耳式的时候不太敢戴，因为就周围就什么都听不见了。我就不建议大家听歌的时候开那个降噪模式跑步的时候，尤其是在公路里，在公园里我都不建议，因为后边有个人有个车，你真听不见。我记得那时候在北京早上起来训练，就我刚开始把跑量加起来的时候，刚开始特早跑步的时候，那时候也是挺艰难，因为那时候20公里对我来说是个挺长的距离，挺累的。那时候我怎么做呢？我的路线是这样的，一开始都是在大的马路上，在2环上，在3环，在比较宽的路上，到后来呢就会跑到朝阳公园的北侧那条路，一直跑到4环，然后顺着4环呢右拐，再跑到再顺着朝阳公园的东侧，然后再跑到朝阳公园的西侧，那么绕一圈回到家。我家就离长虹桥不远了。这一圈呢相对安全，我一到这一圈就把
就长摁耳机把我的降噪模式打开，然后这时候就有那种身临其境的音乐感，再加上早北京，有时候冬天天还是黑的，这时候就感觉特别的有那种独处的感觉。因为有时候开通透模式跑吧，就说那个AirPods 那时候还不是 Pro， 还不是入耳式的，就说它的通透模式，我觉得做的已经是很不错了。但是呢，你还是会觉得就耳边杂，就是嘈杂，因为大街上嘛，呼的车呀，然后环境音呀，各种东西，对不对？突然那一下静音的时候，到那差不多是12公里，一静音，然后最后这8公里跟自己独处。然后差不多一上3环，一到长虹桥，我还有1公里到家，我再把通透模式再打开，就是这样。我觉得听歌是给我跑步一个比较大的陪伴吧，比较好的陪伴。还有的小伙伴喜欢听播客或者喜欢听有声书，这个我试过2次，我不行，因为我特别容易专注进去，就听着内容就走神儿了。我也觉得，如果您是特别容易专注进去、容易走神那种性格呢，还是听听歌吧，因为听那些你听着就你一走神，在马路上确实是危险的。原来老有小伙伴问我跑步时候听什么歌，我特别喜欢听大概80、90年代那种，就是有昭和风的歌，就好多你看日文编曲、中文填词的，或者干脆就听日文编曲、日文词儿的。那种我觉得那个比较悠扬，比较有那种。就那天我们群里，因为他们都比我大，有什么昭和男儿，我觉得就那个年代，全世界人都挺昂扬向上的，跟现在不太一样。那时候还是有那种英雄主义的那种感觉，有浪漫主义情节，所以听那时候的歌有点那种怎么说呢？有点那种莫名其妙的动力感吧。行，我估计家属的饭应该要买来了，我去接一下他。那我们这期就这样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